美国总统拜登近期出访乌克兰与波兰，宣示援助乌克兰抵抗俄罗斯的决心。而有美国官员透露，俄罗斯在拜登20日出访乌克兰期间试射一枚洲际弹道飞弹，但试射行动以失败告终。中共近雷气球频繁入美国领空，引发中美两国外交风波。近日，美国空军外号蛟龙夫员的 U-2S 侦察机被揭露曾伴飞中国高空气球，借此搜集相关情报。随着中国申请者的激增以及严格背景审查呼声的加大，爱尔兰政府2月15日正式宣布即刻关闭俗称黄金签证的投资移民计划，不再接受进一步的申请。该签证逾90%申请者来自中国，许多中国富豪热衷以投资换取海外居留权。葡萄牙随后也加入爱尔兰行列，成为第二个取消外国人投资居留许可的欧盟国。美国知名线上科幻杂志《克拉克世界》21日宣布暂停接受投稿，因为由人工智慧产制的稿件泛滥成灾，令编辑团队不堪负荷。光是2月就拒绝多达500份投稿。新唐亚太电视整理报道。